大家好，我是于超。今天是2019年5月4号，星期六。今天我的题目呢是“不可说出便沉默，递上一杆上膛的枪，心灵卫士”。在我《死亡漫谈续一》的节目下边有观众留言，他问啊，说这个我在节目中提到圣经说什么，他很好奇，希望呢就是了解我什么时候接触的圣经和基督教，并且想知道呢为什么我会选择信仰法轮功而不是这个基督教。想问问我真实的心路历程是什么？关于这个问题呢，我其实想了半天，那最后的回答呢，还是这个不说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要回答这个问题啊，它牵扯到太多的这个来龙去脉，以及内心深处的这个一些心路历程吧。那么这些事情呢，不太方便在这样的场合说，而且呢，文字啊或者是语言呢、其实挺难以承载，这些内容的。我可以说一些花絮。我1岁就开始认字了。到了3岁的时候呢，我已经觉得啊，待在这个人间啊，内心委屈惆怅。那么当我修炼了法轮功以后啊，我才真正明白了以前我不懂的一些圣经故事它到底是什么意思。其实也包括这个读这个圣奥古斯丁的忏悔录。那么我也是在修炼了法轮功以后啊，我才明白其中他说的是什么，并且深有感触。因为有了这样的修炼实践，你才能懂得这是像圣奥古斯丁那样的人他在说什么。那么其实同样的经历也发生在我读这个老子道德经这个过程中。其实世界上啊，它不只是有基督教，它还有很多其他宗教，就比如说佛教，那么金刚经、楞严经、妙法莲花经、普贤行愿品，那这些我在这个以前呢都这个曾经读过。那我如何这个一一说出这个我为什么选择这个不选择那个，其实是挺难说出来的。那么我觉得呢，就是说我不想啊就这个教义啊和他人争辩。因为从本质上讲，修炼这个事情其实是一件非常非常私人的事情。那么在这个整个人生的这个修炼的过程中啊，有些事情你只有自己懂。所以我就觉得就像这位朋友一样，我想呢您呢也会有一些事情，有一些经历只在您和上帝之间，而你不愿意也无法就和别人说出来。那么这个就是我对于这个朋友的回答。那么我就想借用 Wittgenstein 的一句名言，就是 Whereof one cannot speak, thereof one must be silent, 就是不可说出便沉默，来结束刚才的这个话题。那么在我的新节目就是暴政之下如何生存呢，有观众这么留言哈，说比如说对于这个活摘移植啊，有的人他就说呢，说这和医药类的人体实验没有区别。那么或者他们认为这是人呢分成阶级的这个一种表现。那么有一位心理咨询师和我们这位观众脱口而出说什么呢，说你可以把它当成一种生命的延续。这位观众说大部分人已经适应了中共的这种残暴统治了。那么即使他们在一线城市啊受过这个高等教育，有海外留学背景，同时也不是党员，那丝毫不妨碍呢他们站在统治阶级的角度啊维稳，维持呢自己内心的平衡。还有的呢在发达国家已经定居的，仍然把孩子送回河南的某市啊上小学，认为这个国内数学教得好。如果你谈论呢这个正义与邪恶的分别呢，他们会说你是愤青。他们冷漠麻木是最血淋淋的现实。这位朋友说很残忍吧，说你说的太理想化了，有几%会认为自己生活在暴政下呢。那么看了他这个留言啊，看上去啊这是一个非常令人绝望的场景。那么我的回答是呢，我说可以用上面那种人的个人信息啊给狱中的维权律师，狱中的这个法轮功信众啊发这个鼓励的信件。比如说我就可以用他的个人信息给这个高志胜律师发信，说高律师，我钦佩你，我的心和你在一起，天快亮了，某某某，就从本地往出寄，你不会再在一个城市没关系，地址不对啊，就正说明他狡猾，是吧？他跑到这个另外城市投递这个反动信件。如果你自己反抗暴政，不幸被抓住呢，得经历刑讯，你实在扛不住的时候，你必须得交代出一些人呢，谁是你的上线，谁介绍给你法轮功的，谁给资料给你的，那么呢，你就把上面那种人给交代出来，我觉得也算是物尽其用了。这个人在家中坐，祸从天上来啊，这样珍贵的人生体验你没有经历过，我怎么舍得呢？你要相信政府，相信法律会给你一个公正的判决。那么
他可能说我上有老下有小，于超你坑我，我怎么办啊？那我的回答是呢，就这个正确的话要在正确的时机说出。那当我说高志胜维权律师这个受迫害的法轮功信众的遭遇啊，这时候你要说出，哎呀，人家上有老下有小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这个是正确的时机。那如果说我在刑讯中扛不住，向警方交代你之后，你再说同样的话，那只能增加我的开心而已。你不把别人当人啊，你就同时剥离了自己作为人的属性，那我就拿你当半兽人，拿你当物件。那么这些人呢，他不看重这个正义、良知、真理以及生命的意义。其实就是刚才我提到的这些这个珍贵的东西，如果在人们的心中啊，不是那么被坚守哈，那他们这些人呢，就会成为别人生意的这个一部分。比如说吧，我可以向国内打真相电话，这个法轮功真相啊，这个当然内容也可以包括台独啊、藏独啊、这个疆独啊、中共黑幕，反正中共这个哪儿疼我就往哪儿踩吧。那么自曝身份的时候，我就用上边那个人的真实姓名、单位，那作为播报的这个播报人的身份。然后呢，我可以让你赎自己的名字。我有两种收费计划，那一种是呢，你提前把名字、身份证号等等个人信息告诉我，我呢就把你放到一个清单里边，就豁免呢你被我念出来的可能，我会收你$800。打比方说，那另外一种说我已经在这个播报稿里念出你的名字了，那你就得拿$40,000来赎。而且我专门往公检法打这种真相电话。那挑选什么人呢？我就挑选那种有资产的、后台不硬的，简而言之就是挑肉猪啊！反正我不割你肉，共产党也得割你肉。而且这事还是两厢情愿，你当然可以拒绝我了，是吧？那你就得面对可能的看守所里冲冷水、打耳光、剥夺睡眠、喝开水死、藏猫猫死、这个做梦死，是吧？不但如此，你生意上可能还有损失。你的儿子可能被你的这个竞争对手用卡车撞死，你的妻子女儿在替你疏通的时候可能被法官或者检察官强奸。那么你看看避免这些可能性值不值这个$40,000呢？你可以想想，杀人取器官卖你都觉得是生命的延续，那刚才这个生意我觉得也是你财产在我这儿的延续，是吧？这个孙子兵法讲这个阴粮于敌，取用于国，则军食足也。那共产党也讲就就地的筹粮筹饷，那你不正好就是这个筹粮筹饷的肉猪吗？那你可能说，于超你怎么这么饿呀？我说第一啊，这些事正是共产党此时此刻对你们做的事，是吧？你不但这个安之若素，而且呢认为这个正义的善良的人被迫害无所谓，和自己没关系。那么第二呢，每个人心中这个恶的一面啊，其实都是深不见底。你说不对，你说我人挺好的，那我只能说你还不了解你自己，同时你也不了解人性。那么你可能问我说，于超你不是练法轮功讲真善忍吗？这时候你想起真善忍好了，是吧？以前你可不是这么说的。那么我要不这么对你，你可能还想不起真善忍好呢，是吧？你啊有人的外形，但是呢你满足于呢以牲畜的这种生存方式活着，而且自豪，还轻蔑那些就是坚守这个内心良知，努力去保守作为人呢基本尊严的人。那如果我不割你的肉，这并不是说你这个人不值得、不应该被如此对待啊，而是呢第一，我还拿你当同类，并且我基于我对人类这个基本权利、基本尊严的这个认识啊，认为你也应该享有这些基本权利、基本尊严。那么第二呢，因为我还努力坚守内心的这些原则，所以我才不那么做，是这样吧？说到这儿，我就想说呀，对法轮功的伤害呀，其实是一杆扔在地上的、上了膛的枪，谁捡起来都可以崩了你。那么很多人就讲说，这个这家法轮功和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是吧？真善人有什么用啊？我在监狱的时候啊，我遭了不少罪。那同时另一方面呢，我也让周围那些包家呀都不好过。警察就和我说过好几次，说于超啊，他说他们都怕你。我这脸色这阴沉下来的时候啊，周围的人都如芒刺在背，因为他们不知道什么时候，不知道下一个是谁会倒霉，就是这样。你说他们在那时候是希望我顺着心里的狠劲儿干呢，还是希望我更加像
法轮功的学员更加真善忍一点呢？那人人心里不都是希望于超这个人还是像法轮功一点？在监狱里他们经常说，哎，于超，我觉得你不像法轮功啊，刚抓我的时候，我说你看我不像，你赶紧放吧。我说你不能像法轮功你也抓，不像法轮功你也抓，你没规矩了是吧？我就这么跟他们讲。那平常轻蔑真善忍的，到了那种时候，那不都是希望我能真善忍一点吗？我那个同学，那王维宇，那博士生，清华的博士生，你们去那个我们的故事这个纪录片里边看一看，很敦厚的，那看起来，你们不知道他是什么火力，武器那火力啊！他在监狱的时候逼得警察蹲下来给他洗脚，我们在那么艰苦，就是完全弱势的情况下，他逼着警察给他洗脚，你能想象他是什么人吗？我呀，如果想伤害你，我脑子比你快20倍，可能都不止。我这个心劲儿，我的意志，我被人脸朝下踩到泥里了，我啃土吃泥巴，我也活下来，我也站起来，我也毁灭你。最后，你说，来文的来武的，你说吧。就是中共刚开始镇压的时候啊，其实我心里啊一直有个疑问，就盘旋在心里。说实在，到现在我还有这个疑问。但是我把这个疑问说出来啊，周围的这些离我比较近的人都笑话我。那我现在说一说，希望大家不要笑话我，因为这的确是我真实的一些想法啊。当时我太太在清华有间宿舍，这个平斋461，我刚刚花140块钱把这个墙啊给粉刷白了，把那个电线都换成粗芯的了。然后镇压开始了，我太太下了大狱，然后清华就把那个平斋461这间房子给锁上，不让我进去了。那次就是我第一次这个想法清晰的盘旋在脑子里。这个疑问是什么呢？就是你怎么敢惹我呀？这个疑问。那么我于超上山修炼，就所谓孟浩然他讲嘛，这个红颜弃轩冕，白首卧松云，这不是你的福气吗？如果你真的就是要撩拨我下山，你们那个宴席连带你们的脑袋，我全都给砸了。是上面那些这个觉得镇压呀事不关己，你真善忍和我有什么关系的人呢？那对你来说呢，更有现实意义的问题是什么呢？就如果我于超放弃了真善忍，你能承受得了我的恶吗？是你觉得我修炼了和你没什么关系是吧？我要不修炼，那我就要和你发生一些关系了，让你非常痛苦的关系。那么这还由得了你吗？你知道像王维宇那样的人，包括像我这样的人，如果真的是在一个不正义的这个大的局势下边，而且又放弃内心的这种对这个善的这个努力去坚守吧，我们都是踩着别人活的人，你知道吗？那么对你来说呀，这个人生中最重要的是这些现实利益哈。那么对你来说最大的灾难是什么呢？就是在乱世中啊，成为这个两脚羊。两脚羊就是当时皇朝这个大天下大乱的时候，他的军队吃人嘛，就把被吃的人叫两脚羊。那么成为两脚羊是你最大的灾难。你知道对我来说最大的灾难是什么吗？是成为吃两脚羊的。我不愿意这样，所以呢，我内心呢一直努力，再努力，努力的往好里做。当然我做的也不好，你看我在这个自媒体节目里说的经常是自己做的不好的地方，内心哎呀还是有些遗憾吧。那么上面这仅仅是从个人的这个才气呀、能力呀、意志的这个方面说，其实呢，从整体上说呀，一个没有正义的地方，任何一个你瞧不上的人呐，都可能在某一个时刻伤害你，让你家破人亡。你就是如此脆弱，因为你放弃了在公共领域啊追寻正义，你就如此脆弱。那么你这时候你再想一想，就说你此前对于真善忍的态度，对于这些努力修炼的人受迫害的态度，以前那样，你从道义上对吗？从你自己的利益上，你觉得对你有利吗？那么说到这儿啊，我也想说说我对这个法轮功群体的这个看法。那么我觉得呢，我们是一群心灵的卫士，在外部世界，尤其是这个中共统治下的这个中国呀，可以说是恶浪滔天，人人呐互相伤害，所谓互害的这么一个社会，滔滔者天下皆是，这是外在的。在内心呢，我们要努力守住原则，不去掉入这个人本性中那些深不见底的人性恶的那一面。就在这个内外夹击之中，就在天地之间呢，守住人心，守住善念，为我们自己，也为了你。因此我真心希望你啊能和我们在一起，
理解我们，支持我们，反对呢中共对我们的迫害。实际上呢，中共对我们的迫害是对人向善本性的迫害，他把这个东西迫害了，我们也完了，你也完了。那么今天我的节目就谈到这儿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再见。